奥重汤，全世界有很多美不胜收的名胜古迹，但是呢，也有很多让人胆战心惊的恐怖地带。这些地方呢，仿佛受到诅咒一般的，有一股杀人的力量。主播，哎呦！正常尖叫吗？为什么要我尖叫？为什么？为什么？重点是我是谁呢？来，干嘛给我这个？这样看得出来了吧？其实我是《惊魂记》里面的玛丽安。啊！你问一下。好，现在要告诉大家就是啊，在挑选安葬亲人的地方的时候，大多数都会选那种风光明媚的山上或者是海边，总是希望亲人呢在过世之后也能够看见美丽又漂亮的场景嘛，对不对？但是呢，你知道吗？在日本，有许多人想不开，竟然也会选在风景如画的绝美景色。然后，难不成这些自然的美景藏着有驱动人想不开的可怕力量吗？啊！而这些地点呢，又刚好都在日本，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让我们一起来揭开这团迷雾吧。八哥，日本富士山脚下有一个青木原森林哦，是很多人这个人生的终点站。是，赵哥又要考你了，马老师请说。亚洲寻短轻生比例最高的国家，第一名跟第二名是什么国家？第一名如果告诉刚刚这样讲，不就日本吗？第一名，哎，绝对猜不到。为什么？第一名是韩国。韩国人。那第二名呢？第二名就是日本。那有什么奇怪的？韩国跟日本，亚洲最发达的国家之一，居然自杀率这么高。日本大概15分钟就有一个自杀，每15分钟就一个人自杀。好，那在日本，你只要一问起来，说你要寻短，要去哪里，每个人马上就告诉你，青木原森林。哎，青木原森林最有名的。哦，为什么？富士山好美哦。是啊，漂亮。它的青木原森林就在富士山山脚下面。嗯，好，富士山山脚下面。那么，为什么这个青木原森林会成为一个寻短的圣地，变成生命的终结站？是，很简单，游山解考你们看过没有？是，看过。游山解考，对不对？19世纪，日本人那时候经济不好，没钱，是，就把小孩子跟老年人就丢到这个青木原森林里面。嗯，这第一个，所以这个地方就变成一个这个冤魂死人的圣地，冤魂。冤魂很多。好，嗯，可能是冤魂太多了。是，但事实上另外一个原因，这个地方铁有非常丰富的铁矿，铁矿，铁矿，因为有铁矿，你知道会造成什么现象？磁场，你一进去之后，磁场不对，是罗盘失灵，指南针失灵，是有时候你手表那个针会乱转，是遇到那个磁铁矿最强的地方，再加上这青木原森林啊，它那个树木非常浓密，非常高大，一进去你的仪器全部失灵，哎呦，你就在里面走不出来，有。很多年以前，有个台湾旅游团经过那边，有一个那个导游在说，我们只能在旁边看，我们不能进去，我们经过，就没想有一个说，我实在尿急要尿尿，一个男生，他说好吧，你去尿尿吧，他就跑到里面去尿尿，怎样都没出来啊，整个旅游团为了去找他停止行动，日本警方去找他，就怎么样都找不到，你看多可怕，这个森林。好，这森林这么可怕之后，有冤魂的传说，有这个磁场乱转的传说，所以变成寻短人就想说，哎，那我就到这里去寻短吧，就开始很多人就把这地方去寻短，因此这地方就变成一个寻短的圣地。是，好，这地方寻短有很多方式，你看这个，他们在1970年之后，有一
政府就派了一支队伍，每年秋天一定要进去寻找人跟用品。嗯，1970年，我刚讲1970年开始，对不对？是。1970年进去，你知道找到多少具尸体？20具。啊，20具尸体。注意哦，这只找到20具尸体哦。是。他还没有走到最里面去、去找哦。好，1994年，第一次破50，57具。哇塞！1999年，破70，78具。哇！2003年，破80。找到超过80具，注意哦，这只是找到的哦，那没找到的更厉害。你看找到了，还找到法家梳子，法家梳子剪刀，这代表说他在寻短之前，他还把自己画得美美的，美美的。然后呢，它里面有上吊的，有服毒的，有就在躺在雪地里面冻死的。你看这个上吊的，看到没有？看到绳子还在。你看各种药品。看到没有，这都是药品，各种药品，服毒的，还有遗书，遗书，我告诉你，其实很多是什么，饿死的，饿死，有的人进去之后啊，走不出来，突然间不想死了，他后悔了，但是走不出来，可能吗？走不出来，可能，其实树林走了。森林里是最容易迷路的，因为每棵树长得都一样，是，对，你以为，你走对，走了半天回到原地来了。天哪！对，我们要警告一下，没有方向感。青木原森林实地拍的照片，但下面照片会比较恐一点。没有，观众注意看，第一个，还是找到的都白骨。我说1970开始，他每年大规模的收山嘛，你看找到了白骨，所以你在青木原森林到处都可以看到这个牌子，每个地方都可以看到牌子。是，这个牌子其实写的内容都一样。这个生命珍贵啊，做傻事之前多想一想啊，回头是岸，回头是岸，想想你的家人啊，好，所以这个地方是一个吃人的森林。是，我说真的啦，这个没有什么事情不能解决哈，但你要做这些事情之前，你好好想一想。其实哦，再大的问题都有解决的方式，没错啊，不要千万不要去找这种寻短见这种事情，实在是太不聪明了。那也有香港人去青木原森林探险。对，这是几年前，那一个香港的这个年轻人，然后跟着他的香港的在日本的工作同事，至少3个人，其中一个是他的科长，那还有呢2个当地日本人的同事都变成好朋友了嘛。大家一行6个人在当地找了一个年轻的30多岁的一个男生的一个导游，对当地非常的熟悉，也到了这个青木原树海去，想要去里面一探究竟，也算是观光，也是玩一玩了。然后他们其实，在青木原树海要进去之前，有一个那个当地的那个青木原他们那个地方的一个观光局。观光的一个办公室齁，那也是接待外国的或是本地的观光客，然后他们的导游也是在那边观光局去找那边当地他们是公认的，就是等于是公家帮你找了一个导游，然后找了导游进去之后，早上9点进去，那时候还是大太阳，过了不久走到一些羊肠小径，你可以看到慢慢的没有多少人了，开始一些好像阴暗，然后好像开始没有什么人，这个好像足迹罕至啊，人烟这个很少的地方，而且慢慢的阳光越来越少，因为你已经慢慢走到了这个青木原树海里面这个森林内部了。他们走到一个高处的地方，就往上去看，然后他们就听到那个日本导游，他耳朵比较灵，他就听到说，好像怎么奇怪，听到一些那个传统日本手鼓吼，还有包括这个尺八就是他们那个日本的笛子，哎，对，孔云老师知道那种日本的传统乐器，吹奏了一些日本的传统音乐，然后来就看，好像怎么有一群年轻的这个一个队伍，好像在举行什么祭典一样，然后大概10几个人，中间有4个年轻的女生呢，扛着一个好像一个小祭坛一样，在我们常看到日本的祭典都会扛一个东西，像小轿子，那个祭坛中间的那个形状，乍看有点像富士山的那个形状，那他们导游就觉得说。为什么在这个他们已经走了1个多小时了，然后走进来这个里面，在这么偏远的地方怎么会举行祭典，而且那些年轻的女孩子怎么步履这么轻盈，走那么快，后来他就跟他6个这个香港人跟日本人说，可能怪怪的，还是不要太靠近他们，躲在树后面观察，也许他们就很快就靠近过来，果然不到15分钟，导游话才讲完，那一群10几个年轻女生就这样子扛着那个祭坛就这样走过来，那个课长突然发狂似的就跑去要把他们拦下来，要去追他们，
结果一直追，那个科长反而也越追又追不到这十几个女生，那他们的这个团员呢还有导游就吓一跳，要赶快把科长追回来，等一下迷了路怎么办，拼命的去追那个科长，奇怪他们也追不到科长，然后科长也追不到那一个十几个女生，但这样子折腾又跑了一个多小时，快两个小时，又上坡又下坡，上气不接下气的，后来那个眼看真的那个科长越离越远，而且天色越来越暗哦，导游看到那个前面转弯有一个大石头的地方，他灵机一动，那个年轻的日本导游跳上那个石头，然后截住那个科长要去追那些十几个女生那个送祭的队伍之后，扑下来扑到那个科长身上，然后那个科长就跌坐在那个地上，两个人就翻了十几圈，要不然那个科长本来中途一度撞到那个十几个女生哦，还很发狂似的，好像追不上他们又生气，就是嘴里咒骂几句又跑上去追，就很奇怪，等到那个越深越来越远越来越远之后，慢慢的科长就冷静下来，他们就你一言我一语就开始有点骂他，说你刚刚在干嘛，这样子会让我们整个迷路嘞。然后后来科长就很无奈说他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后来真的天色黑了，导游就说看样子今天晚上是离不开青木岩树海，我们还是在这边找个地方休息一下。他们在那边晚上就围在一起也不敢睡觉，一直撑过漫漫长夜，到了第二天早上八点多的时候，导游跟几个那两个日本人比较知道状况，分头就是绑了绳子想要绕出那个出去找到地点都找不到，回来呢就跟这个香港的人讲说我们想办法，正在讨论一筹莫展的时候呢，好像有一个那个和尚敲着那个叮咚叮咚他们一个那个铃声那个东西出现了，然后他们看到那个和尚之后听到这种铃声赶快就跟着走，那个导游说不要问那么多，赶快跟着走，跟着走，然后一群人香港那些香港人和日本人本来体力都耗尽，看到导游这个动作就跟着导游跑啊，然后结果没多久那个铃声又消失了，过了一两分钟又听到那个铃声，茫茫树海里传出一丝希望的声音，这群人能平安离开吗？灵界接收站是迷走地狱的入口，我们人界跟灵界嘛是不同的两界，那不可能随时都可以跨过去啊，所以你要有几个地方是，所以那个地方是灵界的接收站。谁在迷走地狱放声尖叫？有一个凄厉的叫声响起，凄厉叫，我一回头看，这脸就在那，这脸，然后一块一块掉。那个和尚敲着那个叮咚叮咚他们一个那个铃声那个东西出现了，然后他们看到那个和尚之后听到这种铃声赶快就跟着走，那个导游说不要问那么多，赶快跟着走，跟着走，然后一群人香港那些香港人和日本人本来体力都耗尽，看到导游这个动作就跟着导游跑啊，然后结果没多久那个铃声又消失了，过了一两分钟又听到那个铃声，导游说再继续跟着走，总之那个铃声就一下一下，大概间隔一两分钟，所以是没有看到和尚，对，闪来闪去，然后看到那个老和尚拿着铃声，他们就赶快跑过去，跟着那个老和尚跑出去。过了没多久，老和尚就消失，他们想说再等一两分钟应该会出现，这个时候已经过了十几二十分钟，老和尚就没出现，他们就想说完蛋了，这是哪里了？有点那个，已经第二天虽然早上八九点了，还是很暗。后来这个科长前一天发狂的那个科长说：“这昨天不是我们来过这个地方吗？为什么？因为他认到了这个。”曾经有上吊的这个大绳子，然后他们说这个昨天我们才在讨论说有经过这个地方，然后导游这个时候笑容就出来说我知道了，出口就在那边几百一两百公尺那个地方，我知道怎么走，就带着大家走出去了，终于隔到第二天早上九点多这样才出去。然后呢那个导游就讲说他曾经听过人家附近的人讲说青木岩树海里面有一个高僧住在里面，住在树海哪个地方不知道，但是他常常会看到高僧出来附近的店铺买完东西，买完了就回去树海里面，经常会在里面救一些迷路的人。然后也曾经听人家讲过，那十几个人那个女生漂亮的那个正妹那个送祭典的队伍，听说就是你跟着他走的话，你会走到永远出不来的地方。后来呢他们想说已经折腾了一个早上也没洗澡，肚子又饿，体力快耗尽了，就回到那个观光局我刚给大家看那个小木屋那个地方，结果呢观光局那个主任就看到那个他们的职员那个导游带他们这几个日本人跟香港人回来说你们怎么又找回来啊，就那一群人就很不爽，这是消遣我们整笑我们已经耗了整个晚上，结果那个导游还很客气的说主任好，主任不好意思啊让你们担心了，不知道我们这个晚上都不在，你们有没有报警啊，那个如果有的话要不要需要我们去警察局销个案啊，那主任说
报警报什么警啊？你们不是要离开一下、啊？你看看现在几点？才中午十二点多啊！整个让这些香港人的团，这个六七个年轻人和日本人都傻眼。这时间到底怎么会过成这样？明明去一整天，然后怎么好像感觉只进了半个小时？而且这些人从饭店到观光局人都还说他们太早出来了，所以让人家觉得很害怕。而且当时他们其实有在里面看到晚上哈，他们说一股这种白色的云这样飘过去。他们说让他们觉得毛骨悚然，晚上都不敢睡，所以他说是漫漫长夜，真的是漫漫长夜。可是为什么大家都说你们太早回来了，只过了不到半个小时？这到底是时空的差异吗？这个已经超越灵异现象了。对啊，这会不会其实是外星人呢、啊？我们节目要有点教育意义。是是是，这个其实我们登山的人一定会准备耳塞。耳塞的目的一个原因是为了晚上你在山屋很吵嘛，有人一大早就要去看日出，所以你塞住不会被吵。另外一个，刚刚那个关键不是那群女生，是那个笛声。因为古今中外都有笛声会吸引人，像那个欧洲什么班衣吹笛的人，就是一堆老鼠什么就跟着去了，所以他那个声音，所以当你在山上听到那种很奇怪的声音的时候，你就赶快把耳塞拿起来塞住。对，你就不会跟着那个声音走了。是、啊，那如果是那个和尚要带你出去，你就这样塞住，你就出去了、啊。我们塞住就不会，我们塞住就不会被带走。对，那这样怎么办？没有，你没有前面就没有后面。对呀、啊，那至于你说那个，你说那个感觉，那种情形，当然这不一定是合理的解释，可是就是说山里面有很多菇类、菌类的东西。那些菇有些看起来很鲜艳的，我们当然知道有毒，可是即使不鲜艳的也可能有毒。那这些菇有的是有迷幻的作用，所以有的时候人爬山人吃，也许给他吃个两口，他说这个我认识没关系，吃两口就他就起了迷幻的作用，就走错路了，然后或者觉得自己已经到哪里去了，是也有这种可能。所以说那几个香港人是不是就吃了魔有没有吃了魔幻迷菇？好，日本有个永平寺，有许多年轻的和尚和想不开有很大的关系，这什么意思啊？对啊，大哥，这个很有趣哦。这个日本的永平寺，这张不是很清楚啊、哦。那这个永平寺哦，他们日本庙都是一大座山，然后有很多个庙。那我去这座庙的时候，当然风景是很漂亮，可是我特别注意到它有很多的。应该讲比丘啦，可是对观众朋友比较习惯，就还是讲和尚哦、喔，没有不敬的意思。很多和尚年纪非常的轻，都是十几到二十岁，然后唇红齿白这样，很漂亮，我看着都发呆了。然后想说一般的庙都是老和尚啊、中年和尚，怎么这里会有这么多年轻和尚呢？后来就问那个导游，导游说他这个永平寺的附近有一个悬崖，然后底下是那种海浪滔滔。然后呢，每一次日本到大学会考，考完之后很多人考不上，那心灰意冷就跑到这个悬崖上去跳崖。那这个永平寺的住持呢，每逢会考结束，他就到那个悬崖去等。一等到年轻人要自杀，他就说：“哎，你不要了，你反正你不想活了吗？你既然不想活了，那你就来我们庙里试试看，对不对？展开另外一条生命嘛。如果你再不适应，你再随时走回来这里跳也好啊。”对，所以呢，他每年就到那边去招揽他的那个，所以他的庙里面有很多非常年轻的。我们有没有图看一下？非常年轻的，等于他也救了很多人嘛。是，等一下就很多人，对，很多人，看，很多人了吧？感觉好，我在里面。我今天好，那这个和尚很有趣的，就是说，那这么年轻力壮，反正觉得人生已经没有路走了，那我就来当和尚没有关系。可是毕竟年少气盛嘛，所以他们庙里面有很特殊的，在走廊上挂着一个很大块的那种类似漂流木的东西，然后上面已经被拳头打的已经都整个凹陷下去了。那是干嘛用的呢？就年轻和尚晚上这个。精气神太强，睡不着就起来，那你也不能发泄啊，也不能去跳悬崖，就在那边翘。就像那个天主教一些修士鞭打自己一样，就整个那个木头这样敲的凹下去陷下去的，就只有那一块这样子。对对对对，那就他就挂了一块给他们敲的就对了，大家轮流去敲，我都还要排队等，因为好几个人要敲的。因为我那时候去做节目，可是我们在拍这全部的东西的时候，要拍那个和尚的时候，那个住持不让我们拍。他说你不可以拍和尚。我说为什么？他说因为他已经出家了，他家人如果看到他这样子，其实会很伤心嘛。对，所以搞不好跑来那个，但是他这是他的说法。但我们的想法是说，搞，因为他家人以为他去死了，结果他居然在庙里面，搞不好他家人跑来叫他出，就叫他回还俗啊，也许有这个冲突。但是事实上来讲的，就是说，他说那我们就觉得不太能够接受他的说法。后来他就告诉我们说，其实是因为。他们曾经就有人被拍到，就游客拍到。他们虽然有说禁止摄影，有游客拍到，拍到之后好像就登在一个什么周刊杂志的，也是只是介绍风景，是顺便拍到这个人而已。然后那住持当天看到那个周刊就大叫一声，
然后就去找那个人，然后那个人就不见了。后来过了几天，就是在悬崖上看到他的鞋子。比如说，反正被拍的人好像，我们不讲说古人都相信说摄影会摄走人家的灵魂嘛，所以可能那个人被拍了之后，他又被叫回去了，所以他跳下去。所以说有这个传说，因为他已经躲过了一个死劫了嘛。是，但是他又把那个死劫又解开。对对。哇。好，韩国有一个。韩国也是啊，那个啊，寻短见那个非常高的一个国家，他们有一个马浦大桥，是很多人想不开的地方。是，其实韩国刚才马老师说过是亚洲最高，其实不止啊，因为他在经合会的会员国里面是八年都得第一，而且是自杀率第一名，这个是个黑名，很不好听的一个习惯，所以他们就极力想要改变这个所谓他们的一个不好的黑名，而且以前他们的这个轻生的方式根本不太一样，因为他们韩国人大家都知道很激烈，他们是用跳这个。地铁过来之后，跪过来就哇就这样跳下去，所以呢非常造成大家都非常多的困扰，因为第一个会误点嘛，然后第二个的话会弄得血肉模糊，非常难看，所以他们现在呢也学聪明，就把你所有的地铁站全部围起来，封起来，封起来就让你跳不了。啊，所以他们现在呢，就是韩国人想要轻生，他们就改成跳桥，从桥上跳下去。而且韩国，而且受那个桥很多。对，因为他们有24座桥，首尔就有24座桥。他们那个有统计过，一年大概平均有875件的这个自杀案件，然后呢有405个人死亡。然后其中我们刚刚讲的这个马浦大桥呢，这个两年内就有85个人从那边跳下去。然后我们也可以看到马浦大桥哦，你看很漂亮，这样哦，灯光闪闪的哦，非常的漂亮哦。有没有晚上的时候看着不由自主就这样跳下去？而且我这边我说真的，我有去过，哦，大概在去年的时候我有去过。我去的时候我吓一跳，怎么会有人跟你讲话？是不是阿飘跟你讲话？他讲哎呀，而且是讲啊，还好我是听不懂的韩文，哎，就讲他说叫我跳下去还是什么？就原来。是因为这个韩国政府哈，对，对，我觉得奇怪，怎么有人是看亡魂吗？就不是，就其实是因为他们为了洗刷这个自杀大桥的这个罪名，他们把这个桥重新改过，改成生命之桥，而且很好笑，是谁出资？除了韩国政府以外，还有保险公司，因为可能你很太多人跳下去，理赔索赔太多了，所以他一进去的时候，互动是他开始感应到有人进来，他说今天的生命很好，然后你要珍惜你的生命，要不然就说今天的天气好好，想想你的家人吧。哎，一听到就说，哎，可能本来想要跳楼，想想，哎，有可能也对啊，有人在跟你讲话。人为什么想死？就因为他绝望嘛，没有希望，有希望你一定会活嘛。那会绝望原因很多，原因是因为孤单。对，他没有人可以讲话，所以，我们要汲取这个教训。偶尔接到你很久没有联络的朋友打电话来，你千万不要来。哎，我现在在。对，尤其是很久没有打来的，如果你打来，我就不管你。很久没有联络，忽然打给他，就是真的找不到人讲话了。是，这个时候你听他讲一讲，也许就好。搞不好就救一条生命。很久没打电话来，打电话来都借钱。还说你有没有听过某某直销的？打来先问。而且这个大桥，最近装了24个监测。监视器，对，3分钟。假如他看到有人监视器看到有人跳了，3分钟之内救援都会赶到。日本有一个最灵异的犬鸣隧道，充满抓交替的怨灵。这个就是日本轻生寻短最恐怖的地方。是，这地方在日本福冈县旁边。他要建个水坝。他建水坝来那。要淹没一个犬鸣村，是，所以就把犬鸣村赶快全村就迁走了。村结果因为急忙迁村，忘了一件事情了。几百年的祖坟，祖坟。结果水哗，水坝一压之后，这个祖坟全部压了水。哎呀，结果呢，水坝建好之后，第一个掉下去的是员工，一个员工。半夜刚刚讲来巡守，扑通掉下去，最觉得当然就立即展开全面救援，对不对？最可怕的是什么事情？找不到，找不到尸体啊！你在水坝掉下去，你总会浮起来吧？是，居然找不到尸体，这就让人诡异了。从此就扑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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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断有人掉下去，你知道吗？结果。也看立了一堆牌子啦，也开始叫人家不要去在这里这个寻短啦、轻生啦，都以为扑通扑通是轻生的。就有一天，有个家伙，他看到扑通跳下去，就这时候刚好旁边有队员马上丢救生圈下去，是，结果最后这个人被救起来了。所以他说你为什么要轻生？他说我没有要轻生啊，
他看到水里面砰砰砰有亮光在亮，我就探头到外面去看，一看就有一个力量就把我拉下去了。哇，这就不得了！这件一发生之后，就找了日本最厉害的几个大法师来了。大卫来说，他们在下面被水淹得很难过，这么重的水压在身上，他们太难过，他们都想要找交替。嗯，这里面跳下去的，有的是真的是亲身的寻短的，有的是被拉下去抓交替的。是好，所以这里就变成一个又有亲身又有拉交替的这种恐怖的地方。恐怖。好，然后在水坝上面有犬鸣村嘛，有犬鸣隧道。就这时候犬鸣隧道也出事了。嗯，每天就死亡车祸，砰砰砰砰砰砰砰。结果这个大法师说，这也是下面人被压太难过了。嗯，他们要抓交替。那大法师说，你们要把这个隧道口一个变成方的，一个变成圆的。嗯，好，一个方圆，这样就能够禁止这个事情。或许没想到没有办法，改成方圆之后还是蹦蹦蹦蹦，车祸不断。最后怎么办呢？就把隧道封掉，直接封掉，不走了。这个我是给你看他。它这个没有封之前的，事实上现在是整个完全封得死死的啊，全密封了，完全隧道封得死死的，好，封得死死，好，封得死死了，所以这地方就变成很阴森。为什么？你被拉下去的人他也不甘心啊，嗯，对啊，对不对？所以这地方就阴魂不散。好，这时候有五个人带了最精密的一些仪器还有摄影，他们就不相信，他就来这边，我们要搞清楚。就他们就先到水坝，到水坝的时候他们就往下看，看看有没有那个所谓发光的东西，会不会被拉下去？就居然这时候有一个家伙说话了，他说：“哇，从这里跳下去就算死，恐怕也很爽吧？”哎呀，哇，不得了了！另外四个人全部脸色铁青，你怎么可以讲这个话？对啊，是完蛋！你怎么可以讲这个话？完蛋！对对，在这种地方不能讲的话，什么地方要注意讲话？对呀，好。要讲话之后，他们在那边看，没有看到那个发光的，他们就开始往犬鸣隧道开去走了。就一走，路上树挡路啊，让他们走，阻止他们去，阻他们去。他们就不相信，就把这个树移开，还是要去。去了，一到了那边停车，就看到一个黑猫，啪从旁边窜过去。这种荒山野地哪来黑猫啊？真的哇，最可怕就看到黑猫，你知道吗？嗯，看到黑猫。结果还去哦，黑猫树上住两个警告他们了，天哪，就要去一去。我在树那边我就已经回头了，回家回家了。看到黑猫我也回头了，就没想到还没进去就看到鬼脸，哎呦啊，看那边有个脸心在那边，而且那个脸啊不是印在上面，像漂浮在那里的，然后他们照了一个脸在里面，就他们就商量。要不要进去？算了吧，算了，不对。他说我们来了，还是要进去。怎么铁齿？就一进去之后，才刚进去，就有人大叫一声啊，全部都傻住啊！为什么回事？怎么回事？啊！他说上面有人摸我头，摸我头。然后他们就照上面，就照出奇怪的东西来。嗯，你看到没有？非常非常奇怪的样子来。对啊，有人摸我头。好，他们决定说。我们既然来了，就要探到底。我们还要往前走，一往前走，五个人同时啊大叫。一前面应该是全部黑的，突然间出来一个光点，看到没有？嗯，绝对不能有光，不可能有光点的，一片漆黑居然有光点，而且这光点会游移，而且最后这光点不见了，最恐怖的东西出现了，注意哦。它前面是一片漆黑哦，完全什么都没有，请放大，一片漆什么都没有，再大，你看，它居然可以照到东西，哎，照的是个人影，你看到没有？脸，前面是一片漆黑，什么都没有，它的摄影机居然可以照出东西来，而且里面照出来的是一个人形，照理说应该是空荡荡的，你看到没有？是，居然照出了人形，你知道，这时候，它这个。所有人大叫声撤跑了吧跑了还不跑好大家正在喊跑的时候这时候有一个凄厉的叫声响起来哎呦啊凄厉叫哇啊你好厉害我跟你讲真的
全部跑出去，那就问他说你叫什么，他说有人拍我肩膀，他真的有人拍我肩膀，我一回头看一个脸就在我面前，一个脸就在面前，而且这还没有，那这脸然后一块一块掉，一块一块掉，哇真的太恐了你知道吗，太恶心了，他说那我们要离开了，离开的时候全部又一起狂叫，因为离开的时候有个家伙说你们看，大家一看啊，到底看见了什么让人放声尖叫，更多迷走地狱我们继续冒险，请勿尝试在迷走地狱斩断恶缘，有一位女生她就是去拜这个神，说我老公在外面就乱来啊，我怎么办啊，那神就说你明天把老公带来，她第二天就带她老公去，神啊请你帮我老公斩断他的恶缘啊、然后能够让他永远对我忠诚啊，正在念到这里的时候呢，忽然听到就跟他面对面这样子，一个脸就在我面前，一个脸就在面前，而且这还没有，那这脸，然后一块一块掉，一块一块掉，哇，真的太恐了，你知道吗？太恶心了。他说：“那我们要离开了。”离开的时候，全部又一起狂叫，因为离开的时候，有个家伙说：“你们看，大家一看啊，就叫了。”来，这一定要给大家看。什么？看到一个。人吗？人影，来，放大一点，你看，我手都麻了，鸡皮疙瘩都起来了。那边有个人影，看到没有？有在盯着你看，哇，有没有？有个人影在那边，看清，仔细看，而且是个女的，对对，长头发，看到没有？长头发的，对，啊，长头发的女的在那边，她手好像放在后面，还是腰间这样？穿黑色衣服，对啊，黑色衣服，穿的白，鸡皮疙瘩，有点浅色的裤子，好可怕，看到没有？所以，这个犬鸣隧道跟这个犬鸣水库在福冈附近，日本本来是一个最恐怖的轻生的地方。是，对，这个故事告诉我们，当那个树挡住的时候，就不要再去。这是个预兆。哎，对，不要发疯。还有告诉我们，在不祥的地方，不要乱，不要乱讲话，不要乱讲话，对，不要乱。京都有一个鞍马寺哦，拜了以后，会可能丧命啊。会断恶缘，这个庙实在是太随着时代的变化太需要了，是因为现在不是大家都流行小三小四小几嘛，对，所以台湾这几年谁的生意最好？斩桃花，狐仙的生意最好，对，斩桃花就是狐仙嘛，所以台湾的狐仙堂最近都香火鼎盛，那在日本它是没有狐仙，因为日本的狐狸是好事啊，那个道贺大社前面都是狐狸像，那是会发财的，可是呢在这个鞍马京都日本京都的这个鞍马山上，它就有一个鞍马寺，这个庙就长得很奇怪。别人的庙，日本的庙，他们都是很庄严肃穆、很暗的颜色，但这个庙颜色是很华丽、很强烈的。是。然后进去之后，看到我第一次去，我也吓。那个神像，一般神像不是都慈眉善目的样子吗？这样子，就他那个神像是有点像我们那种，千里眼、顺风耳那种造型，然后脸很凶狞的。我想说，哇靠，这么深、这么凶的神也有人拜啊？那结果呢？发现大部分在拜的都是妇女。那他们在拜什么呢？因为据说他是专门断的恶缘，外面有坏的斩桃花就对了，对，所以他们就在那边拜拜拜拜拜。那为什么他会有名呢？因为早先的传说就是有一位女生，她就是去拜这个神，说我老公在外面乱来啊，我怎么办啊？那神就说你明天把老公带来，她第二天就带她老公去，然后她老公呢就跟她一起，那两个，比如说我们现在两个这样拜着啊，这样跪下来拜，那她拜的时候说啊，老公啊，求你啊，帮这个神啊，请你帮我老公斩断他的恶缘啊，然后能够让他永远对我忠诚啊。正在念到这里的时候呢，忽然听到咔啦一声，啊，你先倒下，然后他的头呢就转过去，哎呀，就跟他面对面这样子，天哪，对，然后这时候他就吓得跳起来，跳起来的时候，这时候他才看清楚说那个神像不是很凶的样子吗？然后这里竖着的就是一个被转扭断头的，因为他比较暗，所以没有看见这个部分，所以他告诉你说。断恶缘就这么简单，
啪，对，把头断。所以她老公，她老公反正弄断了，对，就不外遇断了，直接把头扭断。如果头断了，外遇一定会断的，桃花也会。所以呢，从此以后呢，日本京都的妇女呢，就非常的喜欢去这种地方。喜欢也怪了吧？如果喜欢了，就说他只有一个，因为日本他男生外遇他不敢闹。要靠他养，而且会觉得丢脸，所以大部分日本他是不敢这样闹的。那所以就也有人陆陆续续就是带老公去这个阿玛寺，当然没有，因为庙方也隐瞒这件事情，所以没有很多人知道，所以老公也傻傻的跟着去。那可是呢，后来就回来几个，就说有几个就带去之后回来，老公真的好像变乖了，就没有乱来了。因为去的时候他们都带护颈盒，完全不能扭的。可是过不了多久。要不就生病死掉，要不就车祸，反正都死掉就对了。所以他们就开始就觉得，又觉得很恐怖。太强了。所以他们到，所以你现在如果去鞍马寺，你就只看得到，大部分就是那种忧心忡忡的中年妇女。是。要不然呢，就是看到欢天喜地的中年妇女带着忧心忡忡的老公。哎呀妈呀！那老公就吓得再进去跪下。对，台湾。就有一栋恐怖的索命国宅，黄金平是在哪里呢？这在台北市地区，这栋大楼大概是在2009年10月4号那时候传出有一名王先生，他这个久病厌世，然后在那边跳楼轻生。嗯，后来大家才发现说，去追查才发现，当年2009年4月的时候，也有一个姓李的男子，然后呢，他也是在那一栋楼跳楼寻短。然后，而且呢，他当时是这个李姓男子是用绷带把他整个头部都缠绕起来，把眼睛跟鼻子都把它遮住，看不到，眼睛看不到，鼻子也遮住，不晓得只有耳朵没有遮这样，然后整个这样子从楼上掉下来，跳楼寻短，那个死状是非常的惨，然后大家才发现说这地方是怎么回事啊？二十几年的这个老国宅老大楼，然后二十多年来，据说竟然超过20条人命在这边离奇的暴毙、往生或者跳楼轻生寻短都有。然后，所以这个地方呢，他们就有人就讲说是自杀国宅，甚至叫猛鬼大楼、猛鬼公寓，都这样去形容这个地方。然后，其实这个地方大概在最多的时候，2004年，他们一年平均大概统计过，有6个不是当地大楼的住户会在那边轻生。那2004年的时候，最多有9个人在那边跳，从那栋大楼跳下来。那也太多了吧？对，你不觉得说为什么大家都那住那边的住一定觉得很倒霉？为什么都跑来我们这一栋大楼？大家说房子卖不出去怎么办？而且为什么那么容易让外人可以上去啊？对，因为是老国宅，20几年的老公寓的。然后呢，这一栋国宅就非常的诡异哦，就是在于说，当时其实谣传大概在，也有人说传说传闻纷纷啊，说23年前1990年的时候，当时其实有一个江先生，一个江姓的老兵啊，他住在那边，有一天晚上他要回来，他常常酗酒，醉醺醺的回来，然后去按那个大楼的那个门铃嘛，想说按门铃，然后那个要请他住4楼，要按门铃，然后要请他同居女友帮他开门，结果怎么按，哔就是不开门，再按还是不开门。那干脆就按其他楼层邻居，就楼层邻居都被吵醒啊，也不帮他开门，还骂他，用3字经教他，就那个老兵就喝了醉醺醺的，也是酗酒嘛，也是脾气也不好，然后你不开门，你不帮我开门没关系，我住4楼椅，老子自己爬，爬爬爬就开始爬，过了几分钟，嘣，哎呦，住户都听到声音，然后大家都往外探头一看。原来是那个要爬，用从外墙爬到那个4楼，他住的地方那个江姓老兵就这样子摔下来，摔成一滩肉，也是死状非常惨。从他过世之后，23年前他走了之后，怪事就一连串就发生了。后来住户就说这样子受不了，大家都觉得很害怕，干脆就是沿大整个大楼住户国宅，大家都讲重新改建拆掉好了。结果后来有一个蔡姓的工程那个建商承包商就决定要拆除重建，在拆除重建的前一天晚上，那个蔡姓承包商莫名其妙的暴毙，也身亡了。那更没有传出去之后，没有商人敢接，没有，后来就停摆下来。后来3楼他们住了一个那个也是一个年轻的住户，从国外旅游回来。得了不知道什么病，也是这样子就走了。当后来有吸引多一些那个法师啊，一些师父去过去看，他们说在这个地方建地是属于流沙地啦。但是不晓得为什么这个大楼，他们就是觉得整个风水格局来看，很多师父说是盖偏了。那盖偏了，不知道是不是说因此吸引到这些不是这边的住户也会来这边了结自己的生命，或者说这边住户的人也会发生碰上一些连串的怪事。总之，这个大楼后来。
传闻变成说大家都在这边出事，然后要不然就是离奇的身亡或者是轻生寻短，这个猛鬼大楼就传闻就不见了。我补充一下，因为之前我那个在高中的时候，第一个女朋友初恋女友就住这栋大楼，然后那次他就有一次他说，哎，我爸妈晚上不在来找我，然后我记得那个很清楚，高中的时候哇开心要骑摩托车就过去这里啊，然后就跟我讲说大概几楼几楼之几这样，那我就哎哦，因为哎比如说六楼之一好了，我就上去，就哎上去以后真的很奇怪，不夸张，因为他是我们的那个梯厅啊走道。黑不拉几的，而且我就是找不到六楼之一，因为非常有点像迷宫一样，所以就搞得你头会很晕很乱，所以又急，对不对？对，我又急啊，一直看，一直找不到，然后就很黑，你知道吗？找半天，找半天，最后我就进去以后，终于找到以后，我就说，哎，怪怪，因为就开始真的不舒服了。然后真的不舒服，我说，哎，那今天就算了，我先回家好了，对不对？因为也没不能干嘛，就先回家，因为头好晕嘛，对不对？然后那时候我骑摩托车，我才刚出那里，然后在东路的时候，我居然因为头晕，前面红灯我没有看到，直接闯红灯，直接被人家这样啪撞出去，我整个人飞出去大概20公尺，真是千真万确，我说整个人就飞出去20公尺，整个摔倒在地上。理论上来说，这个叫接收站，就是因为我们人界跟灵界嘛是不同的两界，那不可能随时都可以跨过去啊，所以你要有几个地方是可以从人界到灵界，或从灵界到人界的，所以那个地方是灵界的接收站，所以你要从那里才能离开。嗯，有这样的说法，所以现在那个地方还在吗？还在。我有朋友住在那里啊，好好的一个男生住那里住了将近20几年，就发神经病。那也去问过，查不出病因。但是那一栋大楼，我们去玩的时候，找他玩的时候，坐一个电梯就坐好久，就怪怪的。对，那电梯很黑啊。美国路易斯安那州有一个幽灵沼泽啊，哎，很漂亮啊，美不美？美吧，真美。这个。曼查克沼泽本来还很美的名字是叫做幽影湖，哇，幽影湖多美，幽影湖，幽影就它的影子陶冶的美，幽影湖美不美？很层次感。哇塞，你看这个，太美了吧？好美哦。好，那它为什么会叫做幽灵森林呢？因为它在大概100年前有个伏都教，他们就在那边立据生根了，要炼丹，研究新药。就他们这个药单炼好之后，他们就抓了附近的人或者是动物来吃这个药，吃了之后没想就变得很狂野，狂野发狂，很嗜血发狂，好，发狂之后来就开始骚扰附近的居民，就1913年有3个居民到附近去就失踪了，当然他们就认为是被伏都教邪教给吃掉了或者被杀掉了，当那个森林大家都已经不敢进去了，这个沼泽好，他们就组织了一个自卫队，自卫队干嘛？进去搅荡。他们就把这个整个伏都教整个追杀，一路追杀，然后血染成河，全部杀光光。然后最后这个伏都这个教主是个女的，这个女的教主在临死之前就下了诅咒。说我要唤醒这里最恶毒的幽灵，来跟你们对抗。哇塞！就没想到从此这地方就真的进去之后。就走不出来，你看他现在变这样子，哎呦，恐不恐怖？这已经成了他一个标志，好，哇塞，他整个样子就像个鬼地鬼灵，好，非常非常的恐怖。然后你看看他这个地方，已经没有人敢去了。你到这边去之后，甚至你掉下去之后就上不来了，整他是不是下面有泥把你吸进去？对，最后一张最恐了，后来有人进去看到。这么多的，这么多的骨，天啊，白骨啊，这全部是白骨啊，全部是白骨，太多了吧？对，所以这个地方现在变成幽灵森，幽灵这个沼泽。其实这个在日本富士山有个火山口湖啊，让人看久了想要跳下去。火山口湖让人越看越想跳进去，到底怎么回事？富士山有个火山口湖啊，让人看久了想要跳下去。这张照片呢，这个不是富士山的哦，这是北欧的，但是给大家看这种火山口湖的那种感觉。那我们因为也像刚刚讲，富士山下很好自杀的地方啊，寻短的地方，可是也有很多人比较坚决一点，
比较壮丽一点，他要爬上富士山，从这里往下跳。因为富士山是日本的圣山，他觉得跳下去之后，就好像印度人跳到恒河里面就要永恒的似的。所以在这里面也有非常多人在这边失去他们的性命。那因此我们在上去的时候，我们譬如我记得我们16个人嘛，那17个人，那导游就叫我们说要两，譬如我们现在在火山口湖旁边站的时候，借一下，你要向后转，为什么？对。我看着湖，然后你看着外面，因为我看着湖看久了，我会往下。哦，对，你要把它吸进去。对对对，好，那现在换你看来。哎，对对对，所以看着我也想下去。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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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这么迷人吗？那我们在觉得说，这导游是不是在胡乱？那可是我们16个是这样，那其中有一个人，他是一个年轻男生，他是自己一个人。那导游就说，那要不要我跟你这样？他就觉得说，那是什么？你很麻烦。太夸张，不需要。看。他自己就我们导游赶快把他拉回来。是哦。对，所以这个可能真的有一种神秘的我们不能形容的力量。所以他们后来研究说，这个地方火山火炉里面死的人呢，有三种人。一种呢就是真的是他是亲生的，想不开跳下去的。那第二种人呢，他是被风吹下去的。因为他山上风很大，像我们后来下山的时候，他就封起来，他就说今天不能再上去，因为风很大。所以你站在那悬崖边，风一大的话，你像在澎湖、在马祖，那真的会吹到海里去。所以太瘦的人不要去。对对，你就没问题。那你要自己要稳的。第三种人更离谱，他是被碰下去的。因为他有一条环湖的小径，是那径路很窄，所以各位顺便提醒大家，如果你在走山间小径的时候，万一碰到对面也有人单行道。你要让路的时候，你一定要靠墙边、靠山壁边站。你不要靠外边站，靠外边等他过去，他背个背，啪一下就把你弄下去了。对，一定我们靠内站，对不对？万一碰了跳掉下去，我们就下来。要不你弄别人。好了，今天讲了很多的地方啊，其实刚刚不是文老师讲的也对，你觉得地方怪怪的就不要去。是，好，还有呢，没有什么事情解决不了，千万不要走寻短见这条路。因为呢，这是得不偿失。是，好，今天谢谢大家，谢谢。